你说了是不是很喜欢我？哈哈哈哈！白痴啊！白痴啊！我想起闭嘴。没有怎么了，就只是这样而已。Hello， 企鹅。硬要，以为自己很厉害，今天没有打错敌方组是吗？发病，对，发病了。我有病，我病是脑有洞，突然。嗨，怎么这么突然？很害羞，因为你真的很帮我宣传啊，你懂吗？就是你一直，你以前都没吃药，国术笑死啊！就是因为看到你帮我宣传的文，因为我昨天很无聊，一直在网络上面搜寻我的名字。对，是我不是搜寻香港什么的啦，我是搜寻 PTT 那种东西。你知道有时候也是要正视一下自己的那种。就是人气之类的各方面的东西，对，然后我就去搜寻了，就看到很 Type Kit PTT， 呼呼，有没有很害羞？被我说了出来，笑死我了！恭喜 Fly 开到我的升学证 ，Nice！ 然后我就觉得啊，好开心哦，就是有人会真的听我讲了，然后去帮我宣传这样子，所以我觉得很开心，我是非常开心有这种东西。没关系。没关系，有总比没有好，你知道吗？这个世界我跟你说，演艺圈很重要的一个东西，我跟你说，就是热度。对，有时候你失去热度呢，就等于在这个圈子里面你很难去生存。所以我跟你们说，这是需要这个热度，不管是好是坏，当然好的非常需要，就是好的是最好的，不是非常需要，是我应该是说是非常重要的。可是，就是不好的话。也有它的好处，因为不好的话，别人就说这好像蛮有趣的，就会点进去看，然后就说不定就因为这样子蛮喜欢你的，对，很常就是有这种状况，所以其实这个热度方面这个东西是非常非常重要，对，所以不用害羞，我只是没事做，然后昨天没睡觉，我跟你们说，昨天6点才睡，早上六点才睡，你看那个接音令，可能就是。因为你打的文，然后就来看我直播，嗨！但是好的是比较好啊，不好意思，我那个菜。如果是不好的，当然不想要看到，可是好的话，当然要看到啊，对不对？所以热度这东西非常重要。然后跟你们说，演艺圈很重要的是什么？这你会聊，你会聊天是很重要的事情。这不，毕竟是。是对人，就是对外、对内什么的也需要，就是聊天什么的，所以你要需要聊天，你需要懂得聊天，大家才会我记得你是小丁，你是什么的，你是谁。其实说实话，我不太会聊天，因为毕竟这个中文不是我的母语，我不太会聊。可是如果是广东话，我超会聊，跟你说，超多废话的，互动非常重要，对。讲话能力很重要，觉得国术你需要增强你讲话能力，谢谢。然后就是讲话很重要，对，没错。可是我超级不会讲话，所以我真的比较吃亏啦，对。就是我真的说实话，我来台湾之后真的是减去我的70%功力，因为毕竟中文不是我的母语，然后我很多文化什么的我不太清楚，所以我真是减去了我的功力。我就是对，不知道在讲什么，就这样。Hi Matthew， 还有阿如，可是我会聊的东西啊，就是没那么少女的东西，所以请大家不要那么就是。懂吗？就是我不是一个很少女的人，可能就是我有一颗少女心，可是我做的事情没有很少女，就是我不喜欢做指甲，我很喜欢把指甲剪到就是很那个很边边，然
然后我喜欢做平凡的事情，我喜欢做一般人喜欢做的事情。我虽然是偶像，我不知道为什么我突然就讲了这个话题。其实我是，虽然我是偶像，可是我很喜欢做跟大家一样的东西。比如说，大家喜欢打游戏，我喜欢打游戏；大家喜欢讲一些屁话，我喜欢讲屁话；大家喜欢踢笑，我也喜欢踢笑；大家会生气，我也会生气，因为偶像也是人 ，OK 也是人，所以我也会很，就是大家生气我也会生气，大家难过我也会难过，大家哭我也是会哭的。所以其实我就是跟一般人一样，只不过我的工作是那个表演的人。是一个喜欢跳舞、喜欢唱歌、喜欢跳舞吗？好像还好。我是一个喜欢表演、喜欢唱歌、喜欢站在舞台上的人。对，虽然说偶像是一个偶像，可是他们也是人。对，虽然大家说的就是偶像可能很远距离，可是我希望当的是那种跟他们像朋友一样的。虽然我们不是朋友，可是我们就是那种。互动方面比较像朋友那种关系的人，其实我喜欢那种打打闹闹，不喜欢那种哎呀，这哇受不了。OK， 嗨，桃哥，我跟大家一样也是人。我早上看了一个 YouTube 吧，然后讲的话我超喜欢的，就是可能大家会觉得，就是他讲话有点。不好意思，我在金针菇卡到牙齿，白痴，等一下，摸不到我金针菇，摸不到我金针菇啊，放弃。这大虾，大虾是一个爱剔牙的人，不是，大虾不是一个爱剔牙的人，但是一个。会剔牙的人，我也是一个会剔牙的人。我刚刚在剔牙，可是我金针菇一直卡在我的牙齿。喂，看也看不到，好不好？没办法，让。什么歌啊？好像蛮有名的。这个歌好听，我知道。我听的这是 remix 版本。它有不像的地方，就是芥蓝菜它这个比较硬，就是它的茎比较硬，比较难咬。可是它很甜，所以我很喜欢。芥蓝菜怎么买？我不知道哪里可以买到，因为很少看到，我只有在家乐福啊比较大型一点的店会买到。然后它是芥蓝芥蓝，它的名字叫芥蓝芽，它好吃的。我超喜欢吃。嗨，很甜。菜市场一般都卖什么青江菜呀、那种大陆妹什么的菜 ，A 菜什么的，地瓜叶。健康。外面那一层我不知道哎、我不会哎、我要直接吃，我超喜欢吃芥蓝菜，它跟菜心超像。
小五。Stay real, OK？ 要做一个真实的人，做自己。这个什么 Angel with a Shotgun 超好听，超好听。可是我不知道他是因为哪一部动漫什么的。可是我吃的也是比较大，哎，不是 Nico 版本没有那么好听。超好听的。I'm an angel baby， 还没开始嘞。是哪一部动漫用的歌啊？分享一个，下一集 Happy Love 兵器，跟大家分享一个很棒的网页，它叫旧鞋救命，对，就是老旧的旧，鞋子的鞋，救命的救命这样子。然后它就是可以把你的，可以捐掉你的旧的不会再穿的鞋子，然后你这个你就会把那个鞋子寄到一个地方，它有支持运费什么的，所以就不用自己付运费的。啦哩啦啦啦哩滴滴滴什么？我不知道哎，是什么？给我什么梗？对这个歌。然后。你可以捐掉那个不穿的鞋子，对。等我一下，我现在看看。哦，晋级的巨人是别人捡的，这个。你可以，好像可以直接拿到那边，亲自送到那边。可是如果你是亲自送到那边的话，它就没有期限。可是如果你是寄过去的话，都有期限了，对。然后，它的1月22号到2月2号，你都可以捐掉你不要的鞋子，你不会再穿的鞋子的。对，你们可以去看看这个旧鞋救命，看到吗？可以去找找看，就是把你们不要的鞋子啊，都捐到那边去。可是它的要求也是，就它是有要求的，它不是。是收你的旧鞋子，你的鞋子必须要就是要清洁。我帮你们看看，就是我觉得是一个蛮好的。就是我搬家的时候，我想过把鞋子就是捐掉，可是那时候他刚好没有要收鞋子，对。所以呢，大家记得，就是。不穿的话，不想要浪费的话，就可以捐到那边去。那有血，我帮你找一下吧。救血救命！救血救命！救血救命！对。不能太脏，要能用的，你要把它清理好，然后我看一下哦，它有捐赠 DM， 好，它的旧鞋，它的这里有，等我一下，太小了啦，我就看不到我眼睛。它可以捐旧鞋，然后，
你要用他们的鞋带，就是互相绑好，然后就让他们两脚不要分离，然后他们收帆布鞋、运动鞋、童鞋、婴儿鞋、学步鞋、平底鞋、娃娃鞋、包鞋、短靴、皮鞋、军用皮鞋，对，然后包包也是可以，可是你捐赠的包包要放得下 A4 size 的尺寸，过小的就不太适合。他们收手提包、侧背包、帆布包、厚德包、后背包、登山包，对，然后可以捐旧衣服，衣服要清洁检查整理过后再捐，没有丢出任何个人资料的学校制服也是可以捐的。他说如果你的衣服如果是很大一片泛黄或者是很脏有破损请不要捐，因为文化不一样，非洲国家的女生不太适合穿着过于暴露的衣服或者是短裙短裤，所以大家要捐的话可以捐薄长袖衣物、薄外套、裤子、婴儿衣、童装、短袖衣裤、背心之类的，可是太短或者是太暴露的都不行。我刚刚说制服是可以捐，可是你上面不能有个人资料，对，然后还有你不暴露的裙子跟洋装也是可以，就是不要太短的洋装，不要太露的洋装，然后你打包的时候要做简单的清洁，然后鞋子也要清洁，然后不能让两双鞋子分离，你要这样子绑，然后你不能过度包装，因为这样子的话会增加过多整理的成本还有垃圾，做成时间、人力还有捐款的浪费，所以大家就简单整理就好。对，然后你还要确认那个募集时间，然后再送出去。你可以到他们的脸书或者是加他们的 LINE， 我自己都有加他们的 LINE， 你们可以去看。啊，我们有一些不太适合捐的鞋子，不是我们，是他们。救鞋救命！他们不太适合捐的鞋子，那鞋子就是有跟的高跟鞋啊、厚底鞋、长靴、凉鞋。凉鞋不行哦，因为凉鞋不够保护。对，可是如果是那种底比较厚的那种运动店里面有卖的那种凉鞋，应该是可以的。你鞋子发霉。吊底、开口、底层断裂，请不要捐。对，拖鞋不太要，不太需要，是女生的凉鞋也不要。那种布吸鞋，就是洞洞的那一种不要。然后，塑胶的也不要。然后不太适合捐的包包，谢谢周的告白气球。不太适合捐的包包就是。不能放 A4 尺寸的包包都不要捐，然后纸袋不要，太硬的不要，行李箱也不需要，对，就是拉杆书包也不用。谢谢我迪士最可送的梅花，然后，还有一些小配件，比如说手套啊、耳环啊、太阳眼镜、领带不需要不需要，就是比较需要那种。基本的日常 T 恤啊、短裤那种比较需要。对，你们可以就是，你们也可以成为过志志工。其实我蛮想要当志工的，这很有意义，不觉得吗？可是现在就是没办法去，就是对，会有点可惜。可是我自己的话，我是蛮想要做做看这种事情。Watching you stand alone, all of my doubt suddenly goes away somehow. One step.
候还没有到他们收物资的时间，所以我的运动鞋还有布鞋都还在家里，我没有丢掉的，这是可以捐给他们。拜拜五一。对啊，你要好分类，然后再看看哪些是可以捐，哪些不能捐。收到他们讯息，然后就刚好就觉得，哎，这个蛮可以跟大家分享的，这个比较蛮有用的资讯，觉得大家有不要的鞋子是可以捐掉的。就是可能在我们眼中，红圆心不需要的东西，其实它还蛮实用的，就不要浪费掉，就可以给有需要的人。我觉得，就是我家里也会很常买衣服啊，看到喜欢的东西也会把它带回家这样子。可是呢，这种东西我觉得如果你不需要的话，你可以给需要的人。就像我家里不是有一个姐姐吗？就是她蛮，就是以前有一阵子有一个很厉害的台风，她打到去我那个对我很好的姐姐的家，然后她家就是整个被摧毁了，他自己他也很难过，然后看到他在家里哭的样子，真是超难过的。就是他在自己的床上哭，我就很就是很心疼。然后我的家人就是，香港有那种可以买很大的箱子，然后也可以就是买那个箱子的时候都已经包了运费，然后那个就把我们家里的，就是对他来说有需要的东西，我都包进去，然后也包了一些食物，还有饼干，很多很实用的东西，还有我们之前家里也有就是不需要的电视机，我们也放进去，冷气机也放进去，然后就是把很多东西，很多就是我小时候陪我长大的娃娃，也是就是不会再玩了吧。对，我都就是选了好多好多，都让他寄到家里去，因为那时候超难过的，就是我听到我自己很心疼，我看到新闻我也很心疼，就是很可怕，天灾是很可怕的事情，所以我觉得大家就是对，就是可能自己不需要的东西，对别人来说是一个非常实用的东西，所以大家可以用，就是用捐的，就可以不要丢掉，对，不要丢掉，就捐掉就好。其实我蛮好奇，就是台湾不是很多的什么旧衣回收箱，里面的东西都拿去，就是都捐去哪里？我跟他还有联络，过年我有跟他说新年快乐，然后最近也有，所以一直跟他说，哎呀，好好照顾自己啊，因为现在比较就是艰难时期嘛。然后他说他会找我的别人影片看，我就很好笑，我就说哎，不要看，很害羞哎。他说哎，没关系，很漂亮，很漂亮。然后他叫我吃多一点，然后就说我最近吃多了，然后也变胖了一点点。然后他就说你要叫你吃东西，可是不要吃太多啦，要注意健康的。什么东部三弟盖仔说，我看一下。以为是捐到孤儿院呐、啊，还有一些可能比较有需要的家庭之类的，就是
是会分配分类是不是？那是这样子的，应该也不错，就是有那种这很实用啊，就是看你的需求，然后再给你的。这分类也是分类，对。Or every moment I start to replay, but all I can think about is seeing that look on your face when you hurt under the surface, like troubled water running cold. Well, some can heal, but this won't. 对啊，很多人都以为把那些衣服捐出去了就等于。就是他们没有检查，没有清理，就是觉得啊，我把它丢进去了，我就觉得啊，我是把衣服捐掉了。可是那个旧衣回收箱可能就是不回收这种东西，你就把这种东西丢进去，其实会增加了别人的分类的困难。所以我觉得大家可以，如果你们也会捐旧衣的话，你们可以去看看啊，他们会收什么，他们不收什么，你们可以去了解一下的。其实我本来有想过要不要在我家玩那个 Ring Fit， 可是我那就是你懂吗？就是我家有点乱，不想拍到我家，就是对，所以就不想开了。看我玩笑死，我可以以后跟刘雨欣玩游戏的时候拍一些实况，放在 IG 上面，应该会笑死。If only I'd have known you were the stone to weather. So, 我常穿衣服嘛，就是一些我可能不再穿的 T 恤，还有可能有一些已经不会再穿的裤子啊之类的，我都会捐掉。可是我可以99%跟大家讲，这是我自己蛮确认的，那是干净的衣服，然后也是。旧衣回收箱一定会收的衣服，所以就是大家放心，我不会增加那个工作人员分类衣服的困难。关你那么久没搞。为什么我说99%呢？因为这人类嘛，很难100%去做到自己确认的事情，所以说99%是给自己一个后路。不要说100%。Hello， 阿萧 ，Hello。又天鹅绒，谢谢沙拉的早安抱抱。对，有时候也会把就是不会再穿的衣服，或者是我已经21岁，就是可能不会再穿的一些很可爱的衣服，比如说那些很可爱的什么草莓牛奶的衣服，对，就是那个草莓衣服我都送给成员的，就是他们实用就好，我觉得。谢谢小叶的直播的守护灵。还是有时候想到，自己小时候的工，就是那工人姐姐，菲律宾来的那个帮忙整理家务事的一个姐姐，就是我每次想到她，我都很想她。我之前不是有讲过吗？有时候在街上，我看到有一些雇主会骂他们，我都很生气。我觉得大家都是人，大家也是工作而已，你懂吗？他们也是离乡背景。我小时候就是不懂这个心情，我就觉得啊，他们已经住在这里啦，好像蛮开心的。可是完全感觉不到他们离乡背景的感觉。然后现在我懂了，现在我懂了，就是。家人在家会担心，然后自己又不能太常回去，又会就是有点就是明白他们的心情，
特别是他就是我的那个姐姐还住在那么远的地方，对，就会觉得赚钱真是蛮难的，对他们来说真的。以前说衣服都是科技哈鲁桑给，哦，我知道，他就是他们身材就是那种很模特，所以衣服都会很适合，对不对？谢谢正人的子库的守护灵，就是不要哭，大弟，莫喊，莫喊，我没喊，你都莫一喊。可爱，我不哭，你们也不能哭。这你懂吗？就是，我觉得这就是一个情感吧，就是讲到了都会明白他们的心情。然后就是 ，Hello， 午安，午安美少女，你要打香港手机吗？少女 ，OK， 你要打香港手机，你要整个名字给我打出来。你们可以在我生日的那个月二月，你们都，你们都这是改名字嘛？这是浪 life 的名字，不好意思，我有点想要这样子做，这是改掉你们浪 life 的名字，这样子是看出来我是在穿这个套装，对不对？套装仔，想要你们改名字，我想要改什么？你们二月的时候，每一个进来都要打早安香港小姐美少女，午安香港小姐美少女，这是什么的都要加。早安，香港小姐美少女，就是打招呼就要加这个，然后你们的名字前面就要打，前面名字有限几个字吗？这是浪 life 的名字有限吗？我想问，首席是的意思就像那种大提琴家在那种乐团里面，就说。首席大提琴家的这样子的用处嘛，这样子的像爱心。我想一下，可以啊，可以拜托关头啊，对，我等一下就设定好不好 ？Hello， 北极星，你到了，超快的。所以我这是。AKB48 Team TP 团里面的首席美少女，哎，香港首席美少女，不要说首席美少女，这样会被打，会被一些别人的粉丝揍。哎，这样子你们这样子的名字就会变成是你们的名字，就是你们就是香港首席美少女，不要这样子改。我刚刚在思考，刚刚还在思考。对啊，我想一下，我不说你是美少女，还是你们家那个？你就直接打首席美少女，然后加一个水滴，你懂吗？水滴就是我的代表的符号是吗？还是红色爱心？素手席晚熊先生，笑死！你是动物园的首席晚熊。我思考一下。Darin 的是不错，这是 Darin 的名字。不是，香港的粉丝可以打香港首席爱迪生，这样不错。反正你们那时候都用香港首席什么什么就对了，香港首席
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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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先不要卡卡一下，看先不要改，先不要改，我思考一下，然后再聊好不好？下一次直播再聊，等一下下一次再聊。我先想一下。台湾，好，可以，我想一下，我思考一下。对啊，太怪了，还是得思考。我要蛋包，给你们吃蛋包。好淡哦，对蛋黄。Friends are drunk again, and I'm stumbling back to bed all by myself. Don't need nobody. 好吃。水滴跟那个滴是同一个音，所以我才会用水滴。对，这个很明显，我觉得这个很明显。然后红色爱心就是像我，这是一个我的感觉，你懂吗？就是你不觉得红色爱心很我吗？对，这个很不错，很我，可是没有很可爱。对啊，水滴很关联，对不对？Is my love too much? Is it just
红色爱心太大众，红色爱心不是 SSKL 的概念，虽然你可以这样说，可是我觉得红色爱心这很我，不觉得吗？这个是 LLAP， 这是那个电影的那个手势。是哦，这个一想就知道是我，可是水滴就没有那么我的感觉吧。我要讲几次国术，我说爱心这是我的感觉，这不是一个乐团，何止是一个什么 SSK 的概念，不是，这是爱心，这是我的感觉。OK， 我要讲几次？对，水滴要听过解释才会知道，才会懂。水滴比较像鱼露露 ，OK， 我懂。啊，那我用什么？对 ，SSK 是这样子。想一下，单手用不了，可以左手辅助。决定不了事情，你们帮我决定。那个哭的脸，哭脸，那个哭哭脸。Hello， 范范，你的 icon 也挺长，但我选择障碍了，没办法选。水滴要想是不是？可是那个很像游戏的，这是我，这是像我那个，打游戏的话，对，我蛮常会用的。Baby, I'm falling, losing my focus. How come you're acting like you haven't noticed? I'm going crazy, stuck with your maybe.Left me in nowhere, my beautiful nightmare. My, when I look into your eyes, girl, it gets me every time. And I thought that you should know. DC 可制定 icon， 也是我 DC 继续用杰尼龟，对 ，DC 继续用杰尼龟，可是因为这个 emoji 没有。杰尼龟，我的伤。
I'm counting the days that I have to wait for you to make up your mind. Oh, my love, when I look into your eyes, girl, it gets me every time. 我之前一直在，不是，我昨天一直在玩一个一直在玩。红色那个是鞋吧，好像也是不错，可是有点可怕。阿星，阿星，星星的星，北极星的星。对，也是可以用很多组合，可是要几个空格，我想要一个符号就好。你知道吗？因为我喜欢太多东西了，所以太多可以代表我的东西。太多了，太多了。有点，就是太多也不是好错。Small talk, no conversation. That look makes me impatient. I can't tell what you're thinking. Please tell me what you're thinking. Last night we were more than fine. Just tell me if you're changing. 这蓝菜真的是世界第一，可以说超好吃，超级好吃，赶快去吃。谢谢杨滚滚的圣眼皇冠。就是草，就是一碗草，有一个蛋的草，我去浇一下它。时候拿起 switch， 然后看一下我的游戏。我下载好几个游戏试玩体验版的。谢谢 Andy 的告白气球。谢谢 Tucky 的梅花，还有班长的掌声鼓励。卡比，我昨天玩那个东京奥运超好玩的，那个橄榄球超好玩的，有多好玩的？就是我会玩到一直失控、疯狂、乱讲话的那种。有觉得什么好玩的，想要直接买正版吗？啊，这个林勋叫我买这个。那软趴趴的那个趴趴人吗？他说他没有人要研究那个游戏，他说我可以陪他玩，然后研究那个游戏，我觉得可以耶。这个 Human Fall Flat， 这个。感觉可以试试看，就会玩到很生气，然后一直哔哔哔哔的游戏，然后也确认想要买什么游戏嘛。我昨天试玩了好几个游戏，我觉得一定要玩的就是这个2020东京奥运马里奥跟索尼克的那个一定要玩，然后还有那个东京奥运我也想要玩，然后那个。Just Dance 也一定要买，我看到很多人说一定要买，所以我就想我要买 Just Dance 这样。然后马里奥那个我有找过网络上面的二手，可是二手跟正版的不是正，就是二手跟正版也是正版，就是我找过二手的，他们的价格跟原价好像只差一两百块这样，就觉得好像。要买二手吗？还是直接买新的？可是买二手就有比较便宜啦。对，二手跟传奇，二手跟正版，白字哦。所以我想要买，可是不知道要正版，不对，不知道二手还是要全身 ，OK， 全新，全新，
生什么心。这太白痴了，我听一下什么歌。听一下比较安静的歌好了，不然我讲话太吵了。对啊，我想要好多游戏，好多炸弹人，我看到也卖的话比较便宜，就是有人卖比较便宜。我目前最想要的就是卡比之心，就是那种过关的那种，还有那个 Mario 的，很多很多。给你们看，这个好难玩啊！啊一整个听到那个抽屉很痛死我了。卡比超可爱，星际卡比，给你们看这昨天玩超级多次，也没办法，真的完全很厉害的过关。阿平，阿平 ，Hello， 阿平要不要送我游戏？等你，看这个。Too old for my hometown. Went to bed at noon. 这个很难诶，极限单车，我给你们一起，我们一起。这好难哦，我就一直按，然后还要按跳什么的，好难。我玩到什么？就是预赛而已。没关系啦。不要拿镜子，麻烦死了。球是超好玩，跟你们说，那个篮球啊，真的是我可以一直讲到，一直骂，用实力飙车。赛我都没办法赢了，这很难赢的，我觉得。我不会真的骂，白痴哦，我这骂真是啼笑哎，我都不用播了，我也要被停权了。对，越比越强。我不会骂别人的那个。直线单车。可是我骂只是什么？就是哎，不是的。Isn't that a sign I should speak my mind? I said those words before. Hey, 起步，白痴哦。
合当实况主，就是打游戏那种。因为我比较会啊，大翻车，因为我比较啊，比较会讲广东话，我知道就是我打游戏不会讲中文，你懂吗？在讲中文，我都没办法骂出什么东西来。就是，如果，我一直被撞。就是你懂吗？就是广东话比较会讲话。海参馆首次现在。所以我可能就只能当一个比较低质一点的人。现在是凡子真情告白，真的看到吗？哎，我还蛮贴心的吧？哎，这样子翻过来给你们看呢，还在那边骂。怎么开大招撞他们呢？烦哦，一直撞人。We were only 11, but acting like grown-ups like we always. Drinking from plastic cups. 第八名哎 ，Kisha 撞死你！好累哦，手指。等一下，第八名超废的，超废，烂死。太厉害了，我来第八名嘞！看一下这个橄榄球，我已经拿了冠军了，耶、yeah ！垫底不意外，底就烂，赞！你是谁派来的卧底？然后我把那个 switch 摔烂是吧？笑死我了！心疼哎，新买的要修，撞你！要修啦！别搞，要笑死我了！还要哦？你是谁？是卧底！你看这个。来打喽！这样看到吧？啊，跑啊！你看，哼，哈哈哈 ！Touchdown！ 嗯哼哼哼。可是，一场都玩蛮久的。是蛮好玩的，我觉得。可是我不会直接在这边射门呢、欸，要怎么射门？可以教我吗？不知道了。
虽然你们现在教我，我也是没办法看，因为我在比赛，我在这冲锋雅一，你知道吗？那个什么闪，不是那个，就那个、啊、有一个卡通叫什么？就是有一个绿色的线，那个那叫什么忘记？反正香港叫什么冲锋二十一，我不知道这个台湾叫什么。有游戏说明有吧？啊，美式足球了，拍谁？我不知道哎、欸，他叫什么了？我的，橄榄球，他是橄榄球吧？因为他没有那个肩膀啊。他没有那个砰砰砰砰砰砰砰做了张去那个，你们要听我用广东话打游戏吗？可是可能会要剪，不一定啦，不一定，我会控制。OK，我的。跑快一点，白痴！OK， 现在来我的中文，我广东话，我等，我差点就那个，好，那我正常用广东话，我不讲脏话，我不会讲脏话，我从来不讲脏话，有点不习惯。Oops, I did it again. I pray with your heart, with you. 黐线佬，俾翻个波我，俾翻个波我啊！哎呦，哎！啊！哇！抢不到球哎、欸，这角度太难玩了吧？好啊，冲锋呀一，冲啊！慢到来屎！耶、，touchdown！ 讲我已经好难，真的好难，真的很难呢、欸，就是你要不讲，真是很难，知道吗？没有，听起来差不多。我跟你说，昨天我是一个白痴。昨天我已经不知道我在干嘛，骂到我要下地狱。破防啊，唔会破防嘅，唔会攻破呢个防线嘅，防疫，我要防疫，OK， 顶，医疗防线系唔会被攻破 ，OK。Hello 烟起 ，Hello 烟起，我现在用广东话来。直播了啊！波耶波罗蜜，哇哈哈，气死 ！S 也好啊 ，I 我追不 ，Touchdown！ 现在我是正常的人，你知道吗 ？Perfect human 呢 ？Wow， conversion cake。Perfect, OK, perfect. 你知道，这是你知道疯狂乱讲话。哇！给我那么远干嘛？我在这哎、欸，那个星星在我控制的人在那么远，我怎么玩呢、啊？太白痴了吧！太白痴了吧！会不会底太鼓到我的脸，然后就不让我直播，这样子我直播，哎。
啲人去街市搶嘢咁，好像別人在菜市場那邊搶，這個菜是我的，這個要壞久啊，咁一分鐘，你要壞久啊，夾唔到嘅，夾唔到嘅個掣，你要壞久，黐線收皮啦 ，Oh my god， 我已經快那個了，快破防。49-7，無人之境，一人之境。哎呀！哇哇哇！哎，我知道怎麼踢球了，我知道怎麼踢了。好像知道，好像不知道。喂，很痛苦。原來自己一個人都，我頂咁點唱啊？林家謙。我需要一些輔助。对，看一下游戏怎么玩。节奏里摇荡，快乐中感寂寞，散去了回望，有着丁点孤寡自由。还好有操作一栏，我看一下，等我一下。我不喜欢玩动心。那种东西我真的是很没有耐性。左边 L 加 B 落地踢球。Okay、一个人原来都可以尽兴，多了人却还没多高兴。沉默看星，听到月光呼应。平靜到房間 yes， 有了，我会踢球了。美诗，哦，不知道这美诗是英诗，不知道。有自领，干一罐的汽水，呼出叹息，快乐难说明了。自己一个做证。On ding ding， 我不会讲，不能讲。讲的这么小，哦，像。可是我觉得现在这个社会那么开放，谁不讲？是音师哦，好 ，OK， 现在知道了是音师，谢谢阿春。阿春要不要来握手？奥运没有给选手哦，原来好像有跆拳道，是不是？我赢了，傻眼。一个人原来都可以尽兴，多了人却还没多高兴。沉默看星，期待日光。Super Bowl。沉默看星，期待日光显灵。Piece of cake。到访这风花雪之境，原来已很高兴。独个观看世间变幻事情。
乱踢耶、欸，给我乱踢！笑死，超白痴的。Conversion。哎哎哎，等一下，乱踢哦，这是乱踢。Nice! 加一加啲奶，突然就讲了没有关系的一句废话。这个是那个叫什么？2020东京奥运，可是我就只有体验版而已，对我没有买，因为我还没买，还在思考。可是如果我买了，我都会发现动说我买了，那好爽啊！我应该会买二手的吧，就是那种比较没那么贵，而且又可以玩，好玩的。哇，好超慢的我。Touchdown 比那个直接踢球中龙门的那个还要高分呢。他的阵雨超厉害的。乱踢，这到底要怎么？达阵分数多，对，我也是完全不懂规则，所以就是我看到哪个分数比较高，我就用哪一个方法，这样。搞定，老大。Time's up. Tonight is part of myself. 有听过这首歌吗？超好听的，突然就想。是这首，这个，他一直在不对唱什么，可是超好听。哎呦，挺好。我在全球，我在自己跑过去终点。篮球吗？很爽。怎么了？全员跳？怎么了？
got you tapping on the board show. Hey, now I'm checking this out, man. It's how them girls do it in the booth. Darlene， 你知道吗？那个歌手叫 Darlene， 唱的歌也很好听，我超爱的。他很小一颗，很小一颗，很小只，然后我很喜欢他，因为他很可爱。S 型，他突然给我感叹号。大战，大战，这是广东话。难道说是什么？等一下，等一下，找不到球，等一下，让我分心了。Yes, drop go。那修行手势玩，那是什么手势？球是圆的，可是它不是圆的，羽毛球也不是圆的。Perfect， 我喜欢球律运动吗？我喜欢排球、羽毛球，没了，其他还行。足球。我喜欢看，可是不会踢，所以我不会踢。吃点菜。喵喵。超喜欢排球的。天柔让。
这种不是过关就没有很喜欢，我想要过关的那种吹泡泡，不是吸那个怪物然后再吞进去变身那个。版本的我超喜欢，把它变成白色，然后就是那个 skin 叫 snow， 然后它上身是白色，然后鞋子是黄色，超可爱的。你们可以找到它 NDS 版本的那个超可爱的金之大迷宫。它是哪一款？就是卡比群星战，卡比群星战，不好意思，群星战。我喜欢加攻击力的，
师有没有来耶？凯婷老师有来吗？没有。确定。OK， 开咗好忙。OK， 是吗？我唱一半好了，笑咗。可是我中文很烂。别的歌啊，这不要这种，就会扯哮。我想同你讲，扯晒哮，黐线，会死。当时忙着微笑和哭泣。
心，那为我对抗世界的决定，那陪我淋的雨。好难唱啊！哦，翻一个白眼，唱英文一点。一幕幕都是你。Slip and slide and ride the rhythm, jump and pop, pop to a drum and stir again. 我刚刚那个哪里知道共鸣有点走音。原来你是我最想留住的心，原来我们和爱情曾经靠得那么近，那对我对抗世界的决定。我不会唱京剧，我会大女花大女伤害，啦啦啦啦啦啦啦，我不会。因为我不知道下一辈子是否还能遇见你。We don't talk anymore. We don't talk anymore like we used to do. 迪香兰。One night in Beijing, 我留下了许多情。不敢在午夜问路，快就到了百花深处。人说百花里深处，如知多情人，风之声花谢。有没有？有吧？听一下，还是蛮厉害的吧。北京夜，谢谢大家来到我的演唱会，感谢，谢谢大家。来，我们来一首 One Night in Beijing。来，大家一起唱，会唱一起唱哦，好不？呜呼，来喽！想再思量，你能否回来一点？想着你的心，想着这你的脸，像红在胸口，能不放就不放。One night in Beijing， 我留下了许多情，不管你爱与不爱，都是彼此的你真爱。下了许多情，不管在午夜问路，走到了百花深处。人说百花的深处，住着老情人，风着绣花鞋，望着地老人，依旧的。太多久
迷失的真爱。我爱你北京，我留下了许多情。八九对月儿，我也唱。说北方的狼族，会在寒风起站在城门外，宣传着不朽的天意，呼唤城门外眼中含着泪。我也唱。真的诚实，大家都是 Bob Chan， Bob Chan 啊。好啊，知道。可是你早已离去，消失在人海。哦，来来，兄弟，你说我不会、欸，不太会。有什么歌啊？我昨天很老的歌。你沉在我深深的脑海里，你的梦里。我的心里，我的歌声里，我无言。你站在那个眼睛，我深深的脑海里。达令，达令的歌好听，给你们听。Can't Stop Love。我这是一个唱中文歌超难听的人，其他都可以，真的其他任何文都可以，真的中文歌我唱超烂，广东话也可以，中文我不行，拒绝，我拒绝中文歌。除了那些 One Night 北京那种。And nothing could stop us, not even two different worlds. Whoever said that we could never hold on.
对啊，我唱中文歌真的放不开。你有咩日文歌请说？想将你我相连，怀念你。相信在乎反而容易放弃。梦里看风起了，静静候了歌谣。どうしたって気づかない夢を唱えたりしてる。我看一下。強くなれるなら。我看一下，那个有歌词，我应该会。照らして。哇哦。看一下 ，just a second。嗯。啊，哇！嗰首我犯 AKB 咁多年都從來我勁少聽變成櫻花雪，因為我驚我聽到喊。Oh my god！ 看一下。強くなれる理由を知った。僕を連れて進め。我还没看到那个，哎，它是翻唱版的，不好意思。是吗？不是、啊。看一下。なれる理由を知った僕を連れて進めどうしたって消せない夢も止まれないのも誰かのために強くなれるならありがとう悲しみを世界に失う看一下，等一下。これの花よ咲き誇れ運命を照らして。好难唱哦。強くなれる。这不错。好快啊，他歌词。愿我这一生不羁放纵爱自由，有怕有一天会跌倒，有夜为了理想，谁都可以。那个哟吼，塞起好可怜，我那个哟吼，好好听，我好喜欢，可以再一次吗？可以再一次吗？给我再一次。なれる誰かのために強くなれるならありがとう悲しみよ世界に打ちのめされて負ける意味を知ったこれの花よ再次了再次好不好这句超好听的让我试试看世界に打ちのめされて負ける意味を知ったこれHow now?
超喜欢。OK。水星侠，对，超爱。
just watch. Come on. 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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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那那。突然。Say again, kun kun, 他是韩版 kun kun, baby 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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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a, come my dog, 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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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a. Without him 是什么？哪一首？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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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t's you, it's always you. Christina Grumi 耶！我的回音。Give me the words. No more tongue ties. As soon as I see the shit, I get my face painted all on the page. I might get to find a way out of a maze that I built for myself. Some kind of pain. Hey, 蛮适合我的。Words come to me one by one. I hope he tells me that he loves me the same. I hope he don't laugh.我以为他会有咚叽叽哒，就那种很厉害的。来一下，来一下。超久的，超爱，韩团的。
可爱的，那个超可爱的。叔叔，不是出道。真的很有名，大家都会跳嘛。哎哎哎，等一下，先这个，再次副作。可是他的动作没有很难，那是 Twice 的歌。这是我高中回忆。Thank you.
我今天我去买一个，我的小卡是用买的，没有去抽。我想说很难抽，我都没有抽。可以唱一下，我的是最可，谢谢。第十三名是礼貌头，第谢谢礼貌头。第十二名是阿龟，谢谢阿龟。第十一名是小凯莉，谢谢小凯莉。第十名是凡，谢谢凡。第九名是证人，谢谢证人。第八名是小叶，谢谢小叶。第七名是贤仔，谢谢贤仔。第六名是班江，谢谢班江。第五名是勇哥，谢谢勇哥。第四名是周，谢谢周。第三名是 Andy， 谢谢 Andy。第二名是企鹅，谢谢企鹅。第一名是圆滚滚，谢谢圆滚滚。可以去合照就要哭一次。我要买 Switch 游戏，我要买马里奥的所有，我要买加拿大人，我要买塞尔达。买六全餐，可是我要先存钱。如果你没有二手的，请多多一项小小无私的，就是一个捐游戏片救小弟的一个计划。谢谢大家，请大家多多支持小弟。那我都可以省钱，如果你们有不要的游戏都可以给我，谢谢。哦。Good night.
要的都给我，然后游戏可以，可是好像要就是全新的感觉，或者是你们就是用你的 find your ways， yeah， 对。先会找到 Bobo， OK OK OK， 你找 Bobo， 游戏可以啊，全新是可以的，对，或者是你有包装就可以，全新包装。我说 find your way， 不是 no way。Hello， 人好好久不见。来这，我来公公。好了，我要下楼了，大家。完了，拜拜大家，红包。拜拜。然后你们想我唱什么歌，你们就给我就是知道好不好？让我知道。拜拜。Way now, I'm away。我不会唱。拜拜，那个呀，记得买双鞋仔，给我去买双鞋仔。还有握手会第七步还是什么的，为什么不写？好了，应该是因为还没到啦，我不骂你们，我不骂。你们记得要写啦，就到了记得要赶快写，不然如果以后报了，然后没就是没办法填了，也没有加步的话，我就觉得很可惜。当然是希望，如果你们有需求，当然加报，就是希望以后啦，不知道。我真的不骂粉丝，我只骂季国树一个人。拜拜！香港城市可以叫你永久称号，谢谢。永久称号 ，OK， 永久。拜拜大家，拜拜。Where you go？ 我走了，我要关了。拜拜，花生。不要骂。不乖的人才被骂。